更加的自然，所以这个你可以让你听起来会更加的有沉浸感。所以它有所谓的3重向上扬声器，再加上它有所谓的3重空间音效，我们有前置的左右跟中置声道，再加上所谓的天空声道、3组天空声道，以及我们透过今天模拟的，我们说它是3重空间音效，我们可以让你听起来的声音会更加的有包覆感所以我们会有更丰富的环绕声，让你的体验会更加身临其境这个3重空间音效，再加上我们这一台商霸内建晶片3重 AI 声音最佳化设定，所以你会发现我全部都是3重3个都是3，所以它有3重 AI 声音最佳化、智慧多声道技术、AI 空间音效定位，以及 AI 音效 Pro， 让你整个环绕的声音的品质会更加的好。那刚刚前面有跟大家分享，你跟电视结合有什么特色？这个是专属于他自己的，这是他自己的，这些3重都是他自己的特色。那今天如果你是 LG 电视，再加上 LG 商霸的时候，我们会提供给你一个全面升级的电视影音体验。我们会强调的是，我们让你看到，让你听到的声音表现更加的好，让你操作变得更加简单。所以，我们强调的是同步音场，我们让你电视跟商霸同时发出声音所以可以让你听到更具有环绕感的立体音效。那再加上让你操作更简单，一支遥控器LG 电视遥控器拿起来，可以调整声音可以看到音量现在几格，你可以看到商霸现在的连接状态，你也可以来去用电视遥控器来去切换音效模式。再加上如果你今天是买 G 系列、C 系列或 D 系列这3个系列，你未来会支援无线的，这目前还没有，未来会支援无线杜比全景声的传输，所以就不需要再去连接 HDMI 线，就可以传输更好的音效品质。那如果是 C 系列的消费者，再搭配这台商霸，我们可以把它安装在一起，所以大家也可以看，待会可以看看左边这一台左边这一台